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西老师。昨天呢，我们春花大姐姐给我打电话，她跟我讲看了马伊琍的微博很有感触，说做女人太难了。自从生了孩子以后，出现了大笑、跳绳漏尿、打喷嚏都能尿一裤子，跟老公密切接触的时候还会疼痛，生活中小心翼翼，苦不堪言。后来一问周围的姐妹们也有这种情况，尤其是到了夏天呢，泡厕所特别频繁，生怕一不小心出了尴尬。最后要求二姐姐给大家科普一下，其实在我们身上有那么一群神秘的肌肉，它们看不见摸不着，却像一张网子一样兜住了我们盆腔的器官，这就是我们所说的盆底肌。而女性怀孕之后激素水平发生了变化，日益成长的胎儿就会压迫这个盆底肌，生产时产道的打开，产后又缺乏运动，盆底肌就会慢慢的失去弹性，最终导致盆底肌功能障碍，就会出现上面所说的笑一笑就尿裤子，甚至出现走风漏气的现象。而姐妹们又好面子，不好意思说，情况就会越来越严重。其实现在的医院都有产后42天门诊、产后门诊，在那里会对盆底肌进行一个评估，如果有问题就会课后留下来做系统的盆底肌康复训练。有些姐妹们就说了，我可以去美容机构做吗？当然不建议，如果看了视频之后还去那里交智商税，那就真的没意思了。实在不想来医院可以在家里做这个凯格尔运动，产后条件允许的情况下就可以开始做了。关于凯格尔运动，之前的视频有讲过，男女都可以做，谁做谁知道，好处特别多。不信老了以后跟你的小伙伴们比一比，唯有你亭亭玉立不漏尿，雄风有助枪不倒，他好你也好。如果你还有什么问题，评论区里留言吧。